今天整了个堕天神 COP 的漫画皮，本来我是不知道的，直播间的宝子们告诉我的，说是2个50就能拿下，第一个选这个皮肤就可以了。我也是直接去氪了2个50，拿到了这个皮肤，那就试试手感吧。这是枪神竞技赛的第4把，队友也是给我上难度了，我单人禁闭，队友全部掉光，对面还剩3个，不急，中路架一会儿，小道跳狗洞或者中门出都能看到，壁通一时半会儿还到不了那么快，把中门的打掉以后，看到小道有一个，拿出王幻直接打掉，最后一个我以为在一大手包，就放松了警惕，打算从中门去小远，好家伙，没想到直接碰面了，这个时候就要拿我的新皮肤展示一下了，直接一顿神投 ，OK 啊，拿下。